连打码机一起的哈，打码机的温度，这控制盒打码机温度一般调150左右，好，等它温度调了150左右呢，那你再按一下检查，它这个铜头这些会不会动？如果会动，那你现在如果说你每天的生产日期要排列，把这个按进去，往这边扳90度，就可以拔出来。拔出来之后，把这个智利这个说明书袋子里智利拿出来之后，你根据你需要的去排列，根据你需要的拿着钳子夹过来，这个先把这个小的拿两个，拿一个头上顶一下，头上顶住，再把你需要的智利排上来，排列上来，一个个排上来，看着有点烫，排列好，就是根据这样，看到吗？排列这样一排，锁紧之后，再把它放回去，好，卡槽对上，推进去，压进去，往底下拉90度，它就推不出来了。那你就等它温度，等它温度能烫得到这个色带就可以。你要温度到了，你检按一下检查，看看它打出去有没有字，打出去按下这个检查，看看它打出去有没有字。如果有字了就可以了啊。还有一个就是刚才这个，你看步距很宽。步距它如果打出来很宽的时候，把这个螺丝松开，这个螺丝松开，往下压，往下压，压下来的时候它步距就小，就不会浪费色带。压下来再锁紧，它就不会浪费色带。你等它温度就可以了，打码机也就这样，就是你这个还要打码机效果给它。